家人们谁懂啊？桂林这个天气真的是要把人冻成冰雕了。今天刷到这篇的宝子们一定要听劝哦，最近真的别来桂林了，因为真的冷风呼呼的，吹到人老哥疼啊！拍个照片呢，冻得手都出不了片。那3月份跟4月份到底能不能来桂林呢？竹筏到底还能不能冲？该穿什么、带什么、吃什么、住哪里呢？4天3晚了又该怎么样去玩呢？那今天作为在桂林生活了20多年的本地土著导游，跟大家详细的去讲一讲，一定要记得点赞收藏哦。那3月份呢到4月份是桂林的一个平均气温是比较低的，10度到25度左右，会下一个小雨，所以说这个雨伞一定要焊死在手上。鞋子呢可以带上保暖防滑的，因为桂林80%的一个景点都是需要徒步的。第一天呢，在市区直接逛吃打卡，落地呢直接奔酒店，选择呢在东西向、两江四湖还有甲天下广场附近的连锁酒店。民宿呢照片很多，很容易踩坑，而且淡季的话呢，人均100家就可以住到很不错的了。到了下午呢，我们直接奔象鼻山打卡拍照，转头呢去到东西向嗦一碗5块钱的桂林米粉啊，避雷啊象鼻山附近的米粉店啊，记住超过6块钱的米粉店直接就跑路啊。晚上呢，我们步行夜游两江四湖的日月双塔，还有逍遥楼、正阳步行街。像日月双塔呢是7点半才开灯啊，不要去早喽。这些景点呢都是免费的。第二天呢，直接市区开车1个半小时到达象东山。自由行的朋友们可以选择坐高铁，20分钟到达阳朔高铁站，再从新平古镇渡口啊乘坐那个渡船5块钱到象东山。登顶象东山呢只需要15分钟就可以登顶了。打卡呢云海漓江第1湾啊，一定呢值回票价的。下午呢之后到漓江边围炉煮茶，炭火配上一个桂花茶啊，背景呢是桂林山水画，真的是超治愈的。那我们下午呢可以去乘坐我们的新平古镇的游船啊，游览漓江的金华段风光啊。但是呢，新平的竹筏我是真心劝退你们的，因为真的很冷啊，贴淋盖都能把你掀飞的那种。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自由去闲逛了，在新平古镇呢逛一逛街，然后呢去打卡20块钱人民币背景，找到我们的卢子老爷爷，跟他拍照合影啊，需要20块钱，这个是自费的。古镇呢商业化是比较严重的，所以说不推荐你们去买东西啊。只要晚上呢可以闲逛西街，直接呢住在阳朔就可以了。第3天呢就是竹筏漂流加上花海骑行啊，早上呢体验玉龙河竹筏，碧绿的玉龙河配上周围的山峰，美到真的是当场就能够写诗啊。之后呢骑上我们的小电驴，直接导航进马码头，去到玉龙河春季最美的油菜花骑行道啊，可以自由的骑行，走进宫崎骏的漫画世界。下午呢就是漫步在旧县的古村，然后呢再出发去银子岩，沉浸式体验桂林独特的喀斯特地貌溶洞。溶洞呢地形比较复杂，记得要穿上防滑的鞋子。晚上呢我们是住在玉龙河边的民宿，全景落地窗，推开窗呢就是山水墨画。第4天早上呢去富里桥，穿上一身民族衣服啊，配上古桥倒影，分分钟出大片啊。之后呢返回市区到瑶山坐我们的索道，单程呢50块钱，往返了100。山顶呢可以直接俯瞰桂林全景啦。之后呢就可以根据时间往返啦。全程表给大家截图保存了，需要单独定制行程的记得滴滴我哦。我是小桃，关注我，让旅行变得更简单。